来，大家好，这是 Resintec 的 Pro Tambourine，然后它有三个颜色，白色、红色跟黑色。然后它很酷的地方，它有一个 case 可以装。平常我们的铃鼓 Tambourine 会没有办法可以装，那现在有一个 case 这样保护它，其实蛮安全的。然后再来，它的鳞片的声音非常扎实，这是铁的，它有分铁的跟铜的。那我们今天介绍这是铁的，好，声音非常扎实。那它一个很棒的地方是，它可以给鼓手敲打在这个位置，那它也可以用直接用手拿，所以它给主唱或是给鼓手都很方便。一般我们在使用，通常在比方说像这种是夹在框上面的，对，那这个是两用，怎么个两用法呢？我们先马上来示范一次。通常这个东西要架在这个上面，那就给鼓手就可以敲打。但是呢，我们搭配了它另外一个叫做 Pro Mount，把它锁上去之后，很快的把它锁上去。之后，这个东西就可以轻松的挂上去，然后可以用鼓棒来敲击，然后也可以拿起来给主唱或是鼓手随时来使用，非常的方便。这个东西就是很棒的 Resintec Pro Tambourine。